我给你跪下，出来吧，出来吧，你出来吧，你出来吧，出来！我跑起来，我就要跳到楼上去。眼前这位一哭二闹要上吊的就是彭大姐，她说自己一直念着一个人，想找却找不到，那这个人到底是谁？又和他有什么关系呢？他现在不跟我联系了，已经失踪了。张志勇是跟您啥关系？是朋友关系，就是在网上认识的朋友。在网上认识的。对，您在网上认识他了，您就贸贸然借他5万。当时为啥会借他这么多钱？当时以为他人挺好的，以为他是个好人。魅力，你先跟我说说。他说话挺好听的，就那个说话很好听。说话很好听。好家伙，就因为说话好听就轻信了网上的陌生人，还随手就借了5万出去。随后大姐又说自己是把他当做了大哥，自己就是妹妹，而妹妹要听哥哥的。听到哥哥说要借钱，没多想就借给了他。我也想有一个亲人。您觉得他能保护你？对对对，我以为能疼爱你。对对。然后您就信他了。对。对此，彭大姐对张志勇提起了诉讼，法院也判他该偿还全部借款及利息，可他始终是不肯露面，不肯偿还。于是彭大姐开始独自一人苦苦地寻找他，可每一次寻找都是无功而返。好不容易找到一个认识他的，却始终不承认。你认识，来来，我给你跪下，来来来，你别跪，这是，你站起来，大家给你学的，张志勇啊，为啥不说实话呀？为啥不说实话呀？你明明认识张志勇，为啥不说不认识？好了，先等我说。得知张志勇的工作地点，一行人马上就赶了过来。可到达后才发现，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。工作人员说他已经退休了，人早就不见了。这藏的是真够严实的。去工地人没了，打电话又不接，找上门家也没了，这人总不能凭空消失吧？帮帮忙嘛，帮帮忙嘛！我这2年都没见他。是你赶紧起来吧，你咋这样？我不起来，我不起来。你起来吧，起来！真是你，我让这好好说，坐这好好说。去年借的钱，现在快4年了，我现在找不到，我见不到他，我想见他。社区也实在没辙，这人确实是没见过，只是说如果真遇到了，马上就会给他联系。最后，记者又联系到当地的民警，民警说自己也一直在为这事操心，可就是找不到他，如今也一直没停过搜寻他。如果找到了，会第一时间联系彭大姐。大姐也确实挺难的，从大姐口中我们不难得知，她貌似是自己独身一人，难怪会把这个骗子当成自己大哥，对家人的渴望把她的理智给冲垮了，于是被网上的骗子给钻了空子。对于此事，不知大家怎么看？在评论区写下你的看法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